这次终于被我逮到了。我也试一试他的套路，换个西瓜尝鸡腿。这个人真是坏，又趁我不在玩套路。那我就把鸡腿全部藏碗里吃，你就等着吃鸡骨头吧。再给碗里的鸡腿好好藏一藏。老公吃饭啦！来了。今天咱俩鸡蛋分吃。哎，不用，这10个鸡蛋你自己吃完啊。谁能笑到最后？啊，真香！这么多鸡蛋吃着真过瘾呀！啊，真香！吃完把碗擦啊！行，走吧，等会儿我收拾啊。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有林。